来，咱们接着看事务啊。咱们今天下午说要把这个买资构讲完啊，咱们买资构讲不完，这九天半还剩下的九天半时间还不太够，咱今天无论如何得把它讲完了啊。咱们说了事务的一个特性叫隔离性，隔离性呢有隔离级别，这隔离级别呀、有一共有四个隔离级别啊，一个叫毒位提交、毒乙提交、可重复毒和串联化。那么每个隔离级别呢，我都给大家说了一下。那么咱们再往下看。往下是什么内容呢？往下是隔离级别与一致性问题的关系。啊，你看看这个图，你能不能看懂？真能看懂啊？你先看隔离级别，一共有一二三四四个隔离级别，毒被提交可能会导致什么？可能会导致脏毒吧，也可能导致这个，也可能导致这个呀。他连脏毒都避免不了，这个肯定避免不了，对吧？毒乙提交呢，能避免什么？脏毒，但是它可能会导致什么？不可重复毒啊，对吧？也可能会导致幻象毒，可重复毒呢？可重复毒已经避免这个了吧？但是不能避免这个，咱不管这个什么这个存储隐形啊，先不管这个，这个可重复毒可能。啊，这个是可能会发生幻象毒，避免幻象毒串情况它都不可能。行，这个隔离级别一致性问题呢简单描述一下啊，然后再往下呢就是咱们说了半天了，这个设置事物的隔离级别怎么设置，有两种方式，通过配置文件的方式可以设置事物的隔离级别，也可以通过命令的方式动态的设置隔离级别。那么有一个配置文件曾经提过，咱们是四个隔离级别，隔离级别已经说完了，接下来咱们就来演示一下，对吧？设置事物的什么隔离级别，第一种方式修改什么 my.ini 配置文件，可以在这个文件中使用 transaction isolation 事务的隔离级别选项来设置服务器缺省事务隔离级别。这样，在 my.ini 文件中，在这个下边 mycircle 地下加一个 transaction isolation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在 C 盘下的 program file mycircle server 下面打开有个 my.ini 文件点右键打开，然后呢我们找一找 mycircle d， 这是 mycircle 啊，这是 mycircle d， 在这句话下边可以加什么？加上刚才我们所说的 transaction 事务 isolation 隔离等于 read committed， 那么等号后面可以写哪些值呢？可以写这几个值，明白吧？可选值，我把这个可选值最好放到上面，行吧？这个啊，这种方式咱们就不再演示了，我们看第二种方式，使用命令方式设置事务的隔离级别。
怎么通过命令方式呢？ Set transaction isolation level。Set transaction isolation level。这个 isolation level 啊，它的可选值是这么几个，可选值啊。read uncommitted read committed 和 repeatable read 和 serializable 可选值。命令格式 set 什么 transaction isolation level， 后面是什么呀？ isolation level。这个语句isolation level 的可选值，换一下啊，但是这个命令啊，它有设置事物的隔离级别，有可能会指当前会坏的项目，当然也可能作用于全局，所以下面呢有一个什么呀，有一个隔离级别的作用范围，隔离级别的作用范围 set transaction isolation level， set session transaction isolation level 和 set global transaction isolation level， 有这两种方式，一种是汇换级的，一种是全局级的。来我们看一下啊， set session无 session 和什么 global， 能看懂吗？这样写吧， set transaction isolation level， 后边是一个 isolation level 的值，然后前面这个位置啊，可不可以什么也不写？可以。什么也不写的话，它默认是什么？什么级？汇化级。你写上，你不写和写上这个是一样的，明白吧？当然你可以写 global 就表示什么呀？全局级。啊，全局级。全局，或者说是设置事物的隔离级别作用于全局，设置事物的隔离级别作用于当前绘画，全局来写一下 set 什么 global transaction isolation level 啊。然后后面跟上 level 就行了，或者说你设置当前绘画的这个，或者什么，加一个什么，这是所说的第二种方式啊，设置事物的隔离级别，修改一个配置文件，还有一种方式通过命令方式，但你有两种选择，可以全局性的，也可以是绘画级的啊。行，这是我们所说的设置事物的隔离级别。那么再往下的话，我们来看一看怎么查看事物的隔离级别。select 两个 at 符号啊，然后加一个 global transaction isolation。查看绘画级的，也可以查看什么全局级的，对吧？查看隔离。级别 select 怎么减？两个 at 符号是吧？ transaction isolation at 符号啊， transaction 叫什么？ isolation， 或者说大家写上什么 session 点，或者说大家写上什么
global 加，对吧？以上这是查看什么？查看当前绘画的隔离级别，而这个是查看什么呢？查看全局的事物隔离级别。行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，翻进来吧。 Select Repeatable Read 几档？三档啊，叫可重复读啊，可重复读嘛。好了，那么接下来我们继续往下，我们来看一看啊，并发事物与隔离级别事例，我们挨着边看。我们只演示这几种啊，第一种叫不被提交，叫什么 ？Read uncommitted， 读已提交，哎 ，read committed， 还有一个什么叫做可重复读啊 ，repeatable read， 挨着演示啊。我们演示这个的话得。不演示看景画了啊，感兴趣的话自己再演示啊。咱们这边来看一看，我们演示这个东西要费劲了，先把所有的窗口全退出啊，保证你现在没有别的窗口。那么接下来咱们开着挨着开始演示啊，演示吧，来，不被提交，你需要开启一个绘画一，然后应该再开启个什么呀？绘画二。绘画一和绘画二这边应该怎么做呢？这是读未提交啊，读未提交就是对方还没有提交的东西我能读到。我们先设置这个隔离级别啊，怎么设置？在绘画一中，你比如现在我在这儿打开一个窗口，这个窗口打开之后呢，我们写上 my circle 杠 u root 杠 t 参数123，写上去之后呢，第一件事情就是在这写一个 set global transaction isolation level read an committee， 这是设置全局的事物的隔离级别，对吧？这是在其中一个窗口中我写了这么一句，写上啊，写上去之后呢，咱们接下来继续吧。这个绘画再往这里，好，在绘画一里面做了这么一件事，接下来我退出去行吗？我退出去啊，我再退出去，也就是说我退出到窗口，我做了这么一件事啊，在绘画一这儿。那么现在我打开窗，打开窗口的话，我在这儿 CMD 敲进去一个 my circle 杠 u root 杠 t 参数123，然后呢，我再 select at transaction isolation， 现在是什么 read uncommitted， 事物的隔离级别是读未提交，对吧？好，那么接下来退出去，重新再进来，这是一个新窗口啊，又是什么呀？北京花豆子，对吧？好。接下来继续打开一个窗口，这个窗口的话咱们也写上 my circle 杠 u root 杠 t 参数，然后写上去123，又是谁啊？北京花豆子。哎，我刚才没记是吧？得记一下，这边做什么了？不用查了，你们就不用查了啊。 set global transaction isolation level 设置 read and committee， 然后退出到窗口之后，在这边写了一个什么，在这边这边呢，能看懂吧？
柚子饼乓呢，这边也柚子饼乓，两个呢都使用的是饼乓的复义库。那么接下来咱们来看一看这边啊，我先来查一查 selection from key user， 然后呢里边呢咱们插入数据行吗？插入数据之前我需要做这么一件事，大的什么 transaction 行吧。好，那么这边也干什么，大的什么 transaction。好了，做了什么？做了什么？在这记一下，在这儿写了一个什么 ？Start transaction， 然后这边继续写了一个什么呀 ？Start transaction。那么 Start transaction 之后呢？这边干什么呢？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啊，左边一个窗口 ，Insert into T 下划线 user， 然后呢，我写上什么呢 ？Name values king， 好吧？好，那么这个插入之后提交了吗？没有递交，是不是 start 的 transaction 吗？这也 start 的 transaction 没有 ，select sync from 的第一 user， 能不能读到？可以。所以我在这边呢 start transaction， 接下来我在这里执行了一条语句，这条语句是怎么写的 ？insert into t 下划线 user 中的 name values。然后呢这写了一个 king， 是吧，插入之后呢这边啊我查能查出来吧，能查出来，读未提交，对方我在这里能读到什么，你没有提交的数据，因为我已经 start 是不是把自动提交关闭了，已经我 start 传赛的时候把自动提交关闭了呀，你并没有提交啊，你没有提交，但是我能读到吗？能啊，这不读到了吗？读未提交吗？这种隔离级别，行吧，这就过了啊，这过了，退，退，退啊，全都退，退出去。接下来我们继续看第二个，读已提交，读已提交这边呢，首先第一步我们需要做的事情呢，当然和上面是一样的。打开一个窗口 ,mysql-u,root-p 参数 123, 然后接下来 set 什么呀 ?global transaction isolation level, 是吧，叫 read committee。设置好了吧，设置好之后呢咱们退出去啊，这咱们退出去。来退之前我把这块复制一下，好吧，复制过来啊，设置好。设置好之后呢接下来这还是退出呢，到此窗口退一下啊，最好退一下，退了之后呢这边也退出去吧，退出去之后呢首先咱们再进来，再进来之后呢买 circle-u root-p 参数 123, 好，接下来我们 select 再查一查啊， transaction isolation 确认一下，叫 read committee 的是吧， read committee 的啊，这个窗口一个，再开一个窗口，这个窗口的话两个窗口吧，这个 mysql-u root-p 参数 123, 这边 mysql-u root-p 参数 123, 然后的话咱们在这边都进来之后，柚子北京方豆子啊，然后这边也同样也是柚子什么呀，北京方豆子，然后呢这边咱们写上去，退出之后呢这边同样还是柚子北京方豆子，然后这个没有先后顺序啊，无所谓，这个也是柚子什么呀，北京方豆子，是吧， user 咋了啊，然后呢都使用北京方豆子，然后接下来是什么 start transaction，这边继续，是不是也是开启一个，开启之后这边 select sync from t user， 看一下啊， insert， 刚才那个数据提交了吗？ t 下面 user 吧，这张表中 name values， 写上去福特，行吧，走，提交了吗？
媒体要能查到吗？福特有吗？没有吧？是不是读已提交？这边提交呢？这边呢？能查到吧？所以这个演示完了啊，那往下走的是做了什么？这儿 start insert into t 下划线 user， 然后 name values 给了一个福特是吧？好，那么接下来这边查了一下对吧？能查到吗？查不到吧？然后这边怎么着了？提交了吧？这边能查到吗？能。好，这个演示完了啊，看可重复读。可重复读说白了就是提交之后我是不是也读不到？来，这个呢，咱们老规矩啊，为了保证呢大家的思路，是清楚的，我给它退一下，重新再进来。my circle 杠 u root 杠 t 参数一二三，然后 set global transaction installation level 叫 repeatable read 是吧 ？select transaction installation， 你看，你设置完之后在这儿还是什么？你设置完了是不是还是这个？所以我干什么呀？退一下嘛，是吧？再进来 ，select transaction isolation， 是吧？嗯 ，repeat read 吧，是这个吧？好，退一下啊。那么这边这句话怎么写的？写到这儿，在绘画一里边，在这写了一个什么 ？set global transaction isolation level 叫 repeatable。read， 然后呢退出什么 ？dos 窗口是吧？就是 dos 窗口还是 use 北京方 dos 对吧？这边是不是还是 use 北京方 dos？ use 啊，都 use 之后呢，这边怎么办？继续都使用之后 ，start 什么 ？transaction 吧，这边呢 ？start 什么 ？transaction 吧，这边怎么办？my circle 啊，杠 u root 杠 t 参数一二三，好，打开之后再来一个 my circle 杠 u root 杠 t 参数一二三，然后的柚子北京 part node， 然后接下来在这边也是同样柚子呢北京 part node， 好，都使用它之后呢，接下来我在这里直接 start transaction 是吧？然后这边也同样执行 start transaction。行吧，都执行之后，这边也执行啊。select sync from t 下划线 user 里边最后一个福特是吧 ？select sync from 什么呢 ？t 下划线 user 数据吧。好，我现在干什么呢？我在这儿干什么呀 ？insert into 我执行啥了？记一下啊。select sync from 什么 t user 这边也执行了一个什么 ？select sync from 什么 t user。执行完之后呢，插入数据吧 ，insert into t 下划线 user 这张表中 ，name values 鲁智深，行吧？然后这边提交好不好？然后这边怎么办？查吧。试一下啊，执行这个，哟 ，commit 提交了吗？查这边有鲁智深吗？有吧？这边呢？说还是福特，你就是提交了 ，delete from t 下面 user 数据删了 ，commit 提交，来 select sync from t user 多少条数据？零，提交了吗？提交了，我删了呀，删了呀，提交了，查了，没了，没了，查，再查，有吗？这边查能查到吗？是不是还是能查到？所以这个数据查的是什么？
缓存里边的，明白吧？正常的。能不能重复读？我从早晨九点钟到晚上九点钟，这个结果一直不变，一直是这一个结果，这叫不叫可重复读？对方提交之后，我是不是也读不到？就是这样的啊，可重复读取。而买四个默认的隔离级别就是这个隔离级别，默认是这个隔离级别，叫可重复读。串行话自己演示，那个几乎串行话那个隔离级别太高了啊，那个基本上我们也不会用，行，这是咱们所说的串行话。有同学刚才说了一句，我刚才听谁说，是你说的呀？把表删了，把表删了呀？把表删了是吧？删掉。那干啥呢？在这儿。你看见了吗？光标闪了吧？为啥这张表删不了？你这个事务结束了吗？你事务没结束，你这个缓存里边数据是不是还有一大堆数据啊？我为了保证这个是可重复读取的，听明白？第一次读和第二次读、第三次读，为了保证读的结果是一样的，你把这张表给我删掉，那我这边是不是就没有办法保证重复读了？所以它禁止你删什么？这张表，以保证我可以每次读到结果是什么一样的。你装到缓存里边，那你得有表啊，你没有表怎么办呀？这种语句不是跟事务没有关系啊，强调一下，这种语句和事务没有关系，你别往事务这边想。谁说没关系？数据没关系，这个表是不是还是从硬盘上拿的？一张表是好几份组成的啊，有表结构呢，还有表数据呢，还有索引呢，很多呢。你这合理吧？人家设计的不合理吗？你说你这正用着人家这张表呢，这事务还没结束呢，你提交或者说你退出来，退出这个立马表删掉了。你看啊，走，删了，这表删了呀。你说清楚一些，我再听一下。事务 B 怎么了？哪个是 A 哪个是 B？ 右边是 B 啊。然后事务 B 怎么了？那你就退一下，重新再进来不就行了吗？对，你得重新进来啊！你这不能说你现在事务不结束，你就一直你想看到那个新的记录，你必须得退，你这事务必须得结束，不结束它不行。缓存只能装载一次。那肯定的，你在同一个事务中你能装，你要能装载两次，那就说明什么？你这数据无法保证可重复读了。好，这个事务的隔离级别还是要懂啊，这个并发事务与隔离级别的事例演示一下啊，演示了一下啊，还有个串行话。串行话的话，下一周自己试一下吧啊。